这是我见过最哇塞的怪物，不仅有着美人脸，还长着蜈蚣的身体。可怕的是，只要跟他对视双眼，他就会招你做上门女婿。但是两条腿怎么会跑得过上百条手呢？刚开始怪物像个公主一样温顺，不时地探出比头还大的头，慢慢地蠕动着身子。可无比激动的黄毛突然脚下一滑，他正担心被怪物看到，可结果两人对上了眼。等他再一次转头，妈妈咪呀，怪物公主顿时羞红了脸，两眼放出红色的金光。眼看美女怪物张开大嘴，同伴让她赶紧跑，可看到这恐怖的一幕，吓得男孩双腿直打哆嗦，愣在了原地。关键时刻只好一把推开了她，这才暂时逃过一劫，却也激怒了怪物，几人赶紧往上跑。怪物迅速调转脑袋，以每秒800的时速慢慢的迅速往上爬。这时他们发现一扇门，两人像钻了进去，可陈好还在后面。就在这时，怪物嗖的一下扑了过来，危急时刻陈好最终冲进了门里。让人没想到的是，怪物还会说汉语。黄毛来不及高兴，赶紧带领大家逃离这里，可路口实在太多，他也蒙了圈，只能随便指一条。此时的怪物公主却从另一条路追了上来，地面开始剧烈晃动，怪物就出现在眼前，快速向他们跑来。这下完蛋了，他们只能坐火车走，可火车年代久远，轱辘已经生锈，怎么推都没反应。眼看怪物越来越近，他们使出吃爷爷的力气，双腿使劲蹬，终于在最后的时刻成功的躲过了怪物。男人推着火车拼命跑，怪物在后面紧追不舍，并且速度越来越快。这时眼镜哥发现背包里还有好东西，于是每人拿起一颗，酷吃全都扔给了怪物。他们以为怪物怕了，还没来得及庆祝，可下一秒怪物就从对面冲了过来。因为火车没有绞杀，他们只能跟怪物相撞。幸运的是，火车落到怪物的后背上，就在以为安全时，却发现前面已经没路了。更幸运的是，怪物竟然也从后面追了上来。为了不被抓走当上门女婿，他们只能硬着头皮往前冲。火车冲出了洞口，美女怪物由于惯性差点掉了下去，因为不会游泳只能气愤地缩了回去，几人才逃过一劫。男人是个标本师，他会收集各种稀有的动物，处理后做成精美的标本挂在自己的床头上。这天夜里，他在给七匹狼画眼线时，突然传来了敲门声，陈豪走到跟前，告诉对方已经下班了，说完就把灯关了。可帽子男却说，我开车撞到一只动物，相信你这辈子都没见过。陈豪关上窗，对这只动物充满了好奇。男人出来查看，被眼前的一幕惊呆了，它不仅有人类一样的构造，还长着锋利的牙齿和爪子，这东西太罕见了。两人把尸体搬到工作台上，因为被车子碾压过，尸体已经变得面目全非，很难辨别出是什么生物。随后建议司机把这东西拿走，可司机开价10万，陈好犹豫了一秒，只能勉为其难的把尸体留了下来。等司机走后，他根据生物的样貌特征跟书中的动物比较，可翻遍了所有都没有找到相似的。直到他拿出致人近亲的书籍，才发现竟然是这种动物。于是根据书中记录做好骨架，拿出塑料眼球，用质量贼好的胶水给动物装上眼睛。妈妈咪呀，这竟然是传说中的野人，只是比想象的要小。突然又传来敲门声，陈好慌了神，赶紧把野人用布盖上。他小心地上前查看，竟然是司机，却是一脸紧张的样子。陈好没多想，直接打开门，可眼前的一幕却把他吓傻了。一个披头散发的野人双手握住司机的头部，接着轻轻一用力，就把他榨成了草莓汁儿。男人吓坏了，赶紧插上门。很快外面没了动静，他以为野人已经走远，可下一秒房门咔嚓一下被一股神秘气流推开，只好赶紧藏了起来。紧张地看向门外，突然一只爪子伸了进来，野人大声咆哮，四处张望，好像在找着什么。盆里碎肉引起他的注意，一眼就闻出来是自己的孩子。野人悲痛欲绝，发出撕心裂肺的咆哮。看到这一幕，只好也伤心地落下了眼泪。就当野人抱着孩子准备离开时，男人犹豫两刻，做了一个惊人的决定。男人
叫住了他。原来陈好为了安慰野人，把刚制作好的标本送给了他。虽然野人一脸懵，还是接过了长得像孩子的孩子。看着可爱的孩子，野人老泪纵横，双手紧紧搂住孩子。可突然，标本的眼珠子没粘住，蹦到了地上。野人母亲瞅瞅残疾的孩子，再瞅瞅一脸坏笑的陈好，瞬间暴怒，抓住男人的脖子，把他撕得稀巴烂。善良的男人就这样没了，被另一个标本师傅做成了标本，摆放在了卧室里。女孩在地上发现个耳朵，她赶紧捡起来带回家种在了花盆里。这耳朵能长出什么？一圈三连求个关注。可到了晚上，发生诡异的一幕，耳朵竟然长出了右手。第二天，女孩把嫩芽带到后院，小心翼翼地埋好。那你知道右手长大了会是什么吗？就在这时，一群叫坏小孩的小孩来了。她拿出神仙水想讨好他们，可坏小孩太好了，直接把玩偶叫个透心凉。女孩没忍住，哭哧一下推倒了坏小孩，结果引来了一顿胖揍。女孩鼻青脸肿的回到家，却没注意到中手的地方出现一个巨坑。女孩觉得背后发麻，赶紧点赞加关注，评论区狗头保护。身后竟出现个诡异的男孩，女孩一眼就认出这就是耳朵长出来的。见他50年没吃饭了，热情的送上过期的饼干，拉他跳广场舞。虽然男孩直迷糊，但是为了讨主人开心，他只能继续。第二天，女孩带他荡秋千。就在这时，坏小孩又来了。男孩的暴脾气，上去就想给他撕八瓣，却被主子拦了下来。没想到坏小孩更加猖狂，让他们滚出地球，还恶心地吐了女孩一脸，这你能忍？结果下一秒，男孩嗖地扑了上去。立了功的男孩晚上却只能睡地板，这让男孩很是恼火，自己还不如一只兔子等待主人睡着。10年后，女孩醒来，发现兔子不见了，男孩居然把玩偶破肚，大口的造了起来。女孩强忍着愤怒，陪他吃早餐。就在男孩忙着干饭时，他偷偷拿出板斧，对准了男孩。深夜，女孩又觉得孤单，于是她把残缺的兔子扯下一个纽扣，再次埋进了花盆里。那你知道这次会长出什么吗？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没朋友不要慌，可以在花盆里种出来哦。面露微笑的怪物死死按住男人的头，把他狠狠怼进饼干里，眼看没了呼吸，赶紧点赞关注发狗头保护。单身30年的28岁男孩，看见电视里的节目，只要集齐3个小绿人，就会奖励美女一只。男人顿时精神抖擞，转头看向货架上的饼干，迫不及待地打开了所有，果然在一番割弄后找到最后一个小绿人。男人乐得合不拢嘴，而让他想不到的是，面露狰狞的3个玩偶竟然全身抖动。下一秒传来可怕的声音，电视也自动打开了。然而诡异的是，灯光变得忽明忽暗，咔嚓一下，周围变得黑暗，突然怪物出现，男人吓得赶紧躲了起来，不敢发出一点声音。这时怪物穿着高跟鞋，慢慢的朝着男人的方向走来，眼看来到跟前，男人哭哧一下，扔出一个小绿人，怪物被声音吸引离开，男人趁机，嗖的就跑了出去。可突然，脑门被怪物的饼干击中，就这样，男人觉得头昏目眩，唰的一下，掉落在一片诡异的草坪上，周围都是巨大的饼干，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便传来奇怪的声音，接着饼干的缝隙里都是眼睛。男人被吓得不知所措，紧张着看着周围的怪物。就在这时，最可怕的饼干怪物出现，他用没有血色的大手使劲按住男人的脑袋往下推，即便陈好双手拼命挣扎也没有任何反应。就这样，整个身体陷入饼干里，怪物仅用3天1夜就把贪心的陈好彻底的埋入饼干堆里，渐渐的没了动静。那么这个故事是表达了不要轻信虚假宣传，还是不要浪费食物呢？